一下，这是那个最新款的那个切片切丝机。那我们现在就是拉开料条，把萝卜放进去，松手。好，然后我们看看前面，前面两个有两个调节按钮，一个是切片，一个是切丝。那我们现在先切片，我们调到我们想要的厚度，然后去切，多快都可以，没有关系。然后现在我们如果要换成切片的，我们就把切片刀收起来，换成切丝。那我慢慢再切，第一样的是调到自己想要的厚度。